想，人跟人之间的相处，就像一场游戏一样。游戏有一定的规则，什么时候该走，什么时候该停，什么时候该做，什么时候该跑，都被规定得好好的。如果你不喜欢，只好忍受孤独。玩游戏，好。说也说不清，总是一样清晰，现实不懂得如何靠近，于是装作冷漠不关心，但心中态度干嘛这样？渴望能互相靠近。说也说不清，总是一种结局，现实词不达意，冷冰冰，于是无解产生裂痕，尴尬的离去，剩我一人。孤零零，在谁的眼中，我总是冷漠难以沟通；又在谁的眼中，我总是骄傲自以为很懂；在谁的眼中，我总是强悍不懂得包容；又在谁的眼中，我该被丢进垃圾桶。说不清，干脆就别说，反正大家只挑自己喜欢的结果。感情重不重，真相有没有，不重要，反正日子天天过。在你的眼中，我总是自私不想付出；在你的眼中，我总是任性又予取予求；在他的眼中，我总是白目不懂转动；在你的眼中，我说也说不清，说不定是我想太多。哎，大家，我们来玩游戏。你们到底想不想玩？大风吹，吹什么？吹很有钱的人。为什么都没有人动？白痴哦！你很有钱吗？没有啊，那你也不看看我们，我们看起来很有钱吗？没有啊，那你就不能拿这个来当题目啊！还有这种规则。你难道不知道大风吹这游戏是建立在我们眼睛当下所观察到的事情上吗？初始效应，难听一点就是以貌取人。每个人都有的毛病，你会依据你所看到的外貌、动作或表现，解读成他可能是你心目中那样子的人。可是，我不想被人这样操控着，我也不想当这样子的鬼。这游戏不应该只有这样。哎，你下来，我当一次，大家看好。大风吹，吹什么？吹，吹
除了被我夺走为什么连你也在动啊？我嘞，我不值得被爱吗？没关系啦，就只是个吻而已啊，其他人都还在哦。我们要抢到位置，我来当鬼。大风吹，吹什么？吹家里有兄弟姐妹的人。兄弟姐妹。大风吹，吹什么？吹考试作弊的人。考试作哇，现在问题一定要这么直接就对了。可惜你厉害。明明就是白目。哎呦，不行啦，就不好玩啦。那个，我是觉得不用玩得这么激烈啦，才刚开始几分钟而已。哎呦，如果问题只能循序渐进的话，那这样就不好玩啦。下课才几分钟而已，等等又是一堂会睡着的课，大家把握时间，赶一下进度吧。真的要这样吗？快点啦，换你当鬼了，你赶快开始。大风吹，吹什么？吹这次考试对自己表现满意且前10名的人。对，你怎么了？那你怎么都没有动？不是平常在大家还有师长面前都表现得很好吗？刚刚的问题，我不清楚自己是不是真的做得好，所以我不敢动。他呀，又在自以为是的关心别人了。面对一个善意口吻包装好的题目，你会怎么回答？啊？每天也为了应付这些问题，让自己像是陷入泥沼一样动弹不得。什么时候我们都不再像小时候一样玩得那么尽兴又干脆了？想那么多干嘛？这只是一场游戏啊！对啊，假设你不敢动，那试着当可以让游戏进行的人呢？勇敢一点，想那么多干嘛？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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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风吹，吹什么？吹曾经有想过要离家出走的人。凯欣，刚刚那题是你的真心话吗？我从没想过，原来大家都想离家哎，我还以为只有我会这样想。大家那么严肃干嘛？这只是一场游戏啊！哎呦，好啦，换我当鬼，那大家准备好了吗？那个，我是觉得我们应该把当鬼的人要问的问题定一个方向。你什么意思啊？我是说，很多问题是不是不应该问？到底想不想玩呢？这位同学，你不想玩，可以不要玩呢。对啊，大家下课打发时间玩一下不是很好吗？是很开心，跑起来的时候真的蛮刺激的。但我们还是要考虑一下彼此心里的想法吧。很多事情不太好在公众场合承认啊。你是不是有在怕什么？我不是怕。大风吹，等一下，我还没讲完。你已经拖太久了，那种好玩的感觉现在都没有了。我是同意他的看法，可能有些问题真的不太能问吧，要不然我们真的伤到彼此怎么办？我可不想处理大家的情绪问题，我们还要同班2年哎。如果真的问到不对的问题，就不要承认就好啦。跑或是不跑，承认或是不承认，这些都自己的问题呀，大家又不会说什么。而且大风吹这个游戏本来就是这样，又不会因为你不跑而怎么样。那这样不就是骗自己也骗别人吗？那个，我们游戏要开始了吗？
随时都可以开始，前提是你移下游戏的方向，要不然就我们就问日常生活好不好？日常生活？什么日常生活？有什么好问的啦？就是日常生活，对吧？对啊，没错，刚刚问的是日常。好啊，就照你说的先试试看啊，要不然你要卡住了。你们两个还要玩吗？来吧，我懂你的感觉。接下来问题该不会像刚刚这么可怕了？我不是说可怕啦，就是希望出题可以小心一点，要不然坐下来啦。好，那就开始喽。日常生活大风吹，大风吹，吹什么？吹曾经因为不喜欢同学和老师而发现动骂人的人。跟我一起骂。我看过你发你们两个赶快抢位置坐啊！不是啊，不是说好问日常生活吗？我刚刚问的就是日常生活啊，发现动 po 文不就是大学生日常生活？但是你这样问也是有问题呀，扯太多感情层面了。快点啦！你们两个这么抢位置，游戏不能继续下去了。快点啦！跑起来！跑起来！哎，你去做。那你呢？我来当鬼。哪有这样子的？你们要抢位置啊，哪有用让的啊？又是不爱做。我就是想当鬼，你们都不会问问题。很贱呢，哪有这样的？没有啊，总而言之就是我没有做到位置，所以我当鬼啊，这不就是游戏规则吗？我们都是守规则的人，而且就像你说的，如果你不想玩，可以不要玩。大风吹，吹什么？吹现在想扁人的人。妈，他不是说问日常生活吗？这就是我的日常。你他妈做人快不要那么贱啊！刚刚前面问都不见是不是？好了，不要看了，坐回去啊。我不想玩了。你不要这样啊！就真的只是把题目稍微换一下，没有必要吵成这样吧？这样还要怎么玩？没有，我是想玩游戏的，是他不想玩，他可以离开。大家玩开心一点。哎，你不要走啦！来哦，现在剩你一个，而且你还站着。他不想玩，但至少他出过题目了，换你当鬼。就再出题一次吧，毕竟都开始玩了，有多少人想当鬼都当不到。而且你刚刚对我们出的题目那么有意见，那我换你。大风吹，吹什么？你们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快点啦！我想当鬼，赶快让我动起来啊！我们都是照规则走的人，而且你可以出日常的题目啊，我们一定动得起来。大风吹，吹什么？吹没拿零用钱的人。是啊，不想说出一个大家都能动得起来的日常题目吗？我想说，我以为大家什么？你以为？你以为你是谁？好啦，我们再换一个嘛，你再换一个嘛。那你们态度就不要这样啊！没有啊，我们是想玩游戏的，而且你刚刚就已经退出了，所以请你闭嘴，闭嘴吧！你们一直这样，就很难玩下去啊。要不然嘞，你以为当鬼很容易吗？我没有说。啊，好啦，我说句公道话好吗？当鬼的人要问的问题，就是有发生在自己身上过的嘛。那我们是真的没有零用钱的啊，刚很明显就是只有你有，是吧，大家？所以咯，你再换一个题目试试看嘛。虽然刚刚的气氛很糟，但是我们大家都是诚实又守规则的人呢。我们都是照规则走的人。大风吹，吹什么？吹昨天晚上没有吃晚餐的人。
大风吹，吹什么？吹没有自己房间的人，都自己吃饭的人。大风吹，吹被扶老太太过马路的人。大风吹，吹曾经追过梦想，但最后什么都得不到的人。大风吹，吹想离开游戏的人。大风吹着谁，谁就倒霉。每个人都想当鬼，都一样下贱。大风吹，叫你妈妈带你去亲人爱过的人。玩具。大风吹，吹拿到学校炫耀吧，孩子交点朋友吧。都自己过生日的人。哎呀呀，你看你手上拿的是什么啊？那东西我们早就不屑啦，哈哈哈。最好是这样，最好是没有做过。大风吹，吹觉得自己没有得到